这是一艘卓迈468敞篷快艇，快艇总长 4.7 米，型宽 1.65 米，准乘6人，座椅为固定式涂装为蓝色，根据客户需求颜色可改。船头甲板铺设防滑层，安装挡风玻璃，扶手把手为 316L 不锈钢，兼具实用与美观。船头、防撞条加装金属片，结实耐撞，实用性强。青岛卓迈游艇可以根据客订需求安装国内外品牌舷外机。